天黑请闭眼，狼人请遮眼，狼人请刀人，我们要当心呐，捉迷藏狼人杀，找到人才可以当。啊，怎么是捉迷藏版狼人杀？希娜就藏在这幅画里，限时十秒钟，开始找吧。啊，就十秒钟。希娜在哪里呀？找到了，在这儿。天亮请遮眼。昨天晚上希娜被盗，淘汰出局。啊，谁干的？大家快把他抓出来！我的熊妹，我感觉到他睁眼了。他不是我，哼，黑眼魔王，我看你才地下，我偷你。我也在熊妹旁边，我怎么没感觉到？我也偷黑眼魔王，我偷谁呀？我偷熊妹。让白雪姐姐决定淘汰谁？这怎么选？我可是狼人，当然要保护队友啊！白雪，你相信我，我真的感觉到熊妹睁眼了。那我就偷熊妹吧。熊妹出局，熊妹是猎人，可以带走一个人。你要带走谁？我要带走黑眼魔王。黑眼魔王出局，游戏继续。什么？熊妹居然是猎人？哼，谁让你不要投我？熊妹居然是猎人，这下只剩我一个狼人了。看吧，白雪，我就说熊妹不是狼人，你还不信我？白二姐姐，我错了，下次一定听你的。天黑请闭眼，狼人请睁眼。我睁眼了，我要到大宝。大宝躲进了这张图里。开始寻找，倒计时十秒。架子上没有，相框里没有，花盆里。时间到。哎呀，时间太短了，我一个人找不过来。昨天晚上是平安夜，没有人被盗，一定是狼人太笨了，找不到人。玩家请开始投票。我觉得是大宝，上一局大宝就跟风投，然后也不怎么说话，感觉很心虚。白雪姐姐，你胡说，我只是不知道该怎么投。我看你这局这么积极，白雪姐姐，你才是狼人吧？我投你。那现在咱俩一比一平了，白二姐姐，你相信谁？我也不知道啊。白二姐姐，我真的不是狼人了。白二姐姐，我们两个可是最好的朋友啊。我相信白雪，我投大宝。白雪一票，大宝两票，大宝出局，狼人白雪获胜。耶，我赢了。什么？白雪是狼人？白雪，你怎么可以骗我？玩游戏吗？当然是赢最重要了。不对，不是白雪，白雪才不会说这种话。让我看看精灵之力。哎呀，居然被你们识破了，那又怎么样？还是我赢了，我跑。小朋友们，你们觉得艾莎假扮的白雪像不像？点赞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